生命的印记。两天后，踏上在北上的列车，眼前的风景飞逝，再不见炫目的雪山架头，再不见变化的高山海子，再不见摇曳的神秘经幡，眼前的色彩回到了绿，那种山间润的浓郁的沁人心脾的路，最痒的感受让回程变得昏昏沉沉，一路始终在半睡半醒间徘徊，耳边的歌曲还在回荡，心中跟着轻轻的咳嗽，仿佛阳光下许久不见的老友，陌生又熟悉，恍惚间眼前的画面又回到了那片土地，那片让我迷失了方向的荒野，明媚的阳光反射在奔腾的河流上，河水冲刷着两旁的红石滩，岸边是匆匆行走的人们，时而欢笑打闹，用自己动人的身姿留下心中的喜悦，凛冽的寒风吹拂着山坳中的孩子，白雪划分着山间和山谷，眼前是城墙一般的垭口，爬升的人们变得沉默起来，低着头攀登着自己的巅峰，远处的铃声伴随着马蹄的声响回荡在牧场的原野上，洒脱的行者依偎在草地上，放肆地舒展着自己的身体，享受着温暖的大地芬芳，清晨的紫梅垭口，一道光亮穿透云层，照射在墨西哥的云海上，山顶和云层被点燃了一般硬的通红，眼前的世界不再灰暗，朝拜的人们都俯下身，用最神圣的情感敬畏着山上的神灵，列车的到站声戳中记忆芯片，换回了沉睡的我，抬眼望去，身边的乘客换成了新的面孔，西蜀大地也成了荆楚大地，吵杂的人流声在一次次的提醒我，你已回到现实生活，那远处的雪山孩子已经随着飞逝的景色远远地抛在了身后，离你越来越远了，回到现实生活的一个月后，每个夜晚到凌晨，我都沉浸在整理照片和写作的过程中，时至今日，蜀山之王摇曳在雪山中的信仰全文终稿，不知是该庆祝还是该纪念，不过幸运的是在岁月漫长中，雪山孩子经幡就没有走远，一切都仿佛生命的印记，深深地烙在了脑海中，触手可及。贡嘎雪山，生命中的第三座山，终将庇佑虔诚的转山者，向着下一个生命的印记出发。每当走在寒冷的夜里，耳边总会响起那首熟悉的歌，纯净的天空上金色的霞光，远远地望着那朝圣的步伐，呼唤着心中的雪山唐卡，你像雪莲花在佛光脚下，虔诚的信仰和洁白的哈达，五彩的经幡在随风播撒，千年的冰川是你的秀发，遇上蓝天下心被你融化，贡嘎呀贡嘎，你让我留下吧，我愿一生陪你雪山牧马，贡嘎呀贡嘎，你让我留下吧，从晨暮到夜晚都为你歌唱吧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